夏日留影，孟浩然。夏日南亭怀心大，山光忽西落，十月见东上，散发晨细凉，苔轩卧闲场，和风送香气，竹露滴清响，欲取鸣琴弹，恨无知音赏，感此怀故人，终宵劳梦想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萨。今年的夏天也是一如往常的炎热，希望能透过朗读诗句，将这一份平静也传达给你。孟浩然所写的《夏日南亭怀心大》，不只描绘了夏日夜晚中的悠然自得，同时也抒发了知音不在身边的心情，甚至在梦中都会想起老朋友。如果夏夜的你也常感到寂寞的话，就让夏日留影来陪伴你度过这样的夜晚吧。明天晚上的10点，高维尔会为大家带来杨焕的《毛毛是个好孩子》。感谢你今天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